在美国，现在你看我住的这个地方，这个风大到我还没看到过这么大的风。你看一下后面的声音，拍给大家看一下。刚才本来想驾车出去的，后来听朋友说这个风能把美国那种超大的卡车都能吹倒的，所以都吓到不敢出去了，赶快回来换个衣服。刚才穿那个衣服也觉得好冷。看一下，我现在站在自己家门口，看一下这个风。我手机都要握得很牢，手机不握的话，就怕把手机人一起都要吹走了。哇，超级大风，有没有听到这个声音？哇，看看看，前面真的有一辆这个美国这个大卡车，美国这个卡车都是重型卡车，你看你看，真的吹倒在地上。看我们家的后院被这个风吹到一片狼藉，你看这个椅子、花盆，哇，这桌子的4张椅子全部被吹走了。看这边还倒了一个。哇，这个树上的这个，你看，等一下我出去，我都怕到时候砸下来砸到头。你看这个棕榈树的上面的这个。全部吹下来了，吹到一片狼藉。哇，那棵枯树的枝，我本来想拿那个东西想办法把它弄下来了，你看看，今天被风自己吹下来了。